亲爱的妈妈，你好，感谢你对我出世的时阵做了足多的家内事，帮阮洗衫裤、煮饭、打扫厝里。我知影你非常的辛苦，我嘛会斗三工做一寡爱的事。然后我会尽量莫予你烦恼。多谢你教我洗落来，予我非常的欢喜。最近要到母亲节啊，提前祝你母亲节快乐。虽然有时阵我嘛会常常抱怨，拢是我咧做，但是我以后嘛会减少抱怨的心态去做。嘛感谢妈妈对我无私的爱，来照顾我。我嘛会用感恩的心去做任何的代志，真正非常感谢你的照顾。我大孩一定会愈友好父母，袂让恁烦恼。最后祝祝你母亲节快乐！